如果国民党当时候能够想到男女搭配的话，我讲的是男女搭配，就是女立县市长当中的一个人去担任侯友宜的副手，今天不会打得那么辛苦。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庄有华。翻转翻车超车，12月23号凯道群英会，凯道群英会最有亮点的分成两组，一组是以马英九、韩国瑜、王金平他们这一些为主，朱立伦他们为主的现在天天在跑场的这些人，另外一组由卢秀燕率领的所谓十位女立县市长要群聚凯道，所以号称群英会。群英会他举办的目的大概是有三个：揭发民进党执政将近八年来的贪腐事实；第二个，对于民进党他诸多的政策进行批判；那第三个，凝聚蓝营的士气，在12月23号他们要进行凯道群英会。凯道群英会坦白来讲，这次国民党的选情我觉得南立的这些人南立男子汉的南立是力量的立，南立这些人他不如女立。女立的十个县市长，林之妙、徐春蔚、饶庆林、卢秀燕、许淑华、王惠美、张立山、黄敏惠等人，这些人经常上版面。我觉得国民党的女立的县市长确切的说他们的战斗力比男立还要强。那大概是三方面，第一方面是地缘关系，因为他们都是在地的县市长，非常了解选情的。那第二方面，这些女立县市长都是身经百战出来的，就是通通从选举窝里面打滚出来的，所以他们知道民情，也知道选民想些什么，这第二个。那第三个，这些女立县市长可以化解民进党所谓男性暴力的问题。你民进党的某些候选人讲话向来是口不择言的，就是说喜欢攻击女性，这个就是说像柯文哲大家都认为他有艳女情节，那民进党或多或少过去是对女性非常不尊重的，很多例子我们通通知道。那在这一方面，女性反而可以用中道的力量去说服选民，这第三个。那第四个，女立县市长是非常非常的团结，无论是中部的许淑华、王惠美、张立善、卢秀燕，他们是非常非常的团结，所以女立县长撑起半边天。况且非常奇怪的，这些女立还有一个黄敏惠，他们女立县市长都是处在兵家必争之地。那其次你拿东部来讲，东部林之妙、徐祯蔚跟饶庆林，你拿东部的整个环境来讲的话比较单纯，他们只要守住地方的话让你不出问题就没有事。反观国民党的女立县市长全部都处在兵家必争之地，就是决战中台湾。那在中台湾方面，我已经讲过民进党的要员频繁进出所谓的中台湾，他们就看到中台湾的局势非常不妙，因为这些女立县市长她的执政成绩都算不错，许淑华也好，卢秀燕也好，王惠美也好，再加上张立善也好，还有一个黄敏惠也好，就是说这一些人他的执政绩效都不错，一个是市长妈妈，一个是神力女超人，一个是勤守公庙，然后一个是经营地方，另外一个又是国民党面向南方的桥头堡。那在环境那么复杂的情况之下，他们施政成绩不错，尤其在12月23号你凯道的群英会上，大家都可以看到
这些女力县市长可以引起的话题。反观像男性谢国良，声音不高，音量声量不高。蒋万安虽有旋风，但是孤军作战。那张善政在桃园治理的不错，他对于光复大桃园，他有想法，但是很多的做法掌握在国民党党中央的手里。这个完了以后，再来看新竹的杨文科，新竹杨文科就是中东籍，所以就是说国民党的男力的县市长的战力反而不如女力县市长来的团结，来的有力。所以凯道群英会真正你要办的话，国民党应该要凸显女力执政的现实跟事实，去好让选民自我感受。只要能够凸显所谓的女力县市长，各位知道你卢秀燕为了守住中台湾，她花了很多的心思就在选情上面，这也会引起蔡英文、赖清德、萧美琴还有民进党辅选干部的重视。频繁进出台中，那是什么？因为这次的选情，台中市最为危险，台中市可能掉三席民进党。所以各位就可以看得出来，12月23号，真正凯道群英会是女性撑起了半边天。反观国民党男性执政县市长，除了一个蒋万安，大家会想到谁？还有一个韩国瑜，还有一个马英九。你除了想到这些人，其他人呢？你挤破头你都想不出还有谁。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国民党应该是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喜的是女力县市长给你撑起了半边天，忧的是国民党的政治明星老是那几个，他们几个真正年华老去的时候，那请问下一世代的人选又是谁？我们可以说，如果国民党当时候能够想到男女搭配的话，我讲的是男女搭配，就是女力县市长当中的一个人去担任侯友宜的副手，今天不会打得那么辛苦。